各位朋友，大家午安。中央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26号台风凤凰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我们提醒，今天是凤凰台风逐渐接近台湾的过程，明天到周四距离我们最靠近，并且有机会从我们的西南沿海附近登陆，并且台东出海，也因此对我们陆地附近会造成一些风雨上面的冲击。而在共伴效应的影响之下，今天在北部东半部持续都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所以这2天提醒大家都要多加留意这种强降雨以及强风的影响。我们先来看到目前台风的现况。今天上午11点，台风所在的位置呢是在鹅銮鼻的西南方大约350公里的海面上。这个距离呢跟上一报是没有改变的，主要是因为凤凰台风在过去3小时的移动路径比较偏向偏北到西北的方向移动。那它的强度上面呢其实没有明显的变化，它目前是一个轻度台风，近中心最大风速是30公尺每秒。那如果我们看到台风的在警戒区域的部分的话，目前海上警戒的区域呢是包含了台湾海峡，还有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在陆上警戒的区域也没有改变，是在我们的南高屏地区还有台东的这一带。那台风的七级风的半径呢大致是在220公里左右。由于我们在清晨5点到8点有针对这个凤凰台风进行飞机陀螺送观测，那这样子观测的结果呢也是有支持在台风的结构以及强度上面还是维持有一定的强度。那未来的台风潜势预测图上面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台风它未来会逐渐的接近到台湾的西南方海域，未来还是会以比较转向东北的方向移动，大致上在明天的早上就会接近到我们的西南方近海，而且未来呢会逐渐的在傍晚到晚间左右登陆到高屏附近，那随后呢在周四的清晨左右从台东附近出海。这样子的路径跟上一报相比有略微的偏南，以及由于在目前的路径上面比较偏西的情形之下，整个登陆的时间点也有略微的延后一些。那这也是我们之前一直提醒，这个台风在北上的路径还有登陆的过程都还是有一些不确定性，气象署会持续的密切观察，再提供给大家最新的预报资讯。那所以特别留意在今天一直到周四的凌晨之前，这个台风逐渐接近我们的过程当中，会带来一些比较显著的风雨还有浪上面的影响。我们先来看到目前在未来一段时间的这个风场变化的趋势。其实呢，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以及东北季风的交互作用之下，在今天的一整天以及到了明天的清晨之前呢，其实在我们的沿海，在台湾海峡、基隆北海岸都是强劲的东北风的影响，而台风的环流呢，在明天白天会逐渐的靠近到台湾西南方海域，所以说在中南部的这一带，在风力上面在白天会逐渐的增强，并且也会经历这种风向上面从东南风，再随着台风的登陆转成比较偏西南风剧烈的这种风场的变化。而在明天的白天或是到了晚间左右呢，也要留意台湾附近是一个台风的这种逆时针的风场环流。在风力上面的话，东半部这一带也会有风力上面再稍微增强的趋势。至于在我们再来看到风力预测的情形，那以这样子的趋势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在各沿海的强劲的东北风，一直到明天都还是持续。这是今天下午到今天的傍晚到晚间，以及明天的清晨的这3段的风力的预报。先是风力预报上面可以看到黄色的部分是可以来到阵风时节区域，在云林以北这些沿海的地区，还有桃园到基隆北海岸、马祖以及澎湖这些地方都可能有来到阵风10级左右。那至于在西部的沿海或是境内陆的平原区，也会有较强的风力出现，提醒大家多加注意。至于在降雨方面，我们从目前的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其实目前的风场呢，在花东这一带有一些东南风的影响，台风外围环流持续对花东地区带来一些断断续续的降雨，有时候雨势上面也是较为明显。我们也可以看到绿岛这个地方呢，因为一直受到一波波强的对流云系通过，所以它目前的累积雨量在过去24小时到现在已经有来到超过350毫米，是一个大豪雨的等级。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基隆北海岸跟宜兰花莲受到共伴效应的影响，降雨也是比较持续的，而且雨势上面也会有一些比较大的情形。在宜兰这个部分的短延时强降雨，其实部分有来到40到70毫米，都相当的显著。
至于在雨量的累积上面，从今天0时到目前为止，在宜兰县已经有来到超过300毫米。其实过去24小时，宜兰的累积雨量已经超过了500毫米，所以在警戒的范围里面呢，其实宜兰县是降雨警戒的情形，有超大豪雨发生的状况。那至于在新北市、基隆北海岸还有花东的这一带，也是目前降雨比较显著的地方。这边的累积雨量在新北、绿岛还有台东县有来到超过100毫米。那至于在未来24小时的这个雨量的预测，这个累积的区间呢，我们预测是在今天下午的未来24小时。虽然目前的北部东半部的雨势相当的显著，不过在未来的这一段呢，跟前一段相比，有略微的稍微减少一点点的趋势，雨还是会继续下，但是呢，在雨势上面，我们预估在大台北还有东半部以及屏东的山区是属于豪雨等级的降雨，而在西部的山区，还有在宜兰的平地、恒春半岛跟基隆以及台北市的平地是豪雨等级、大雨等级的降雨，还是要提醒大家留意。至于中南部的这一带，大致上从11号的晚间之后呢，才会有一些降雨稍微逐渐增多的情形。那要特别留意，就是在周3左右，台风的中心比较接近到中南部的这一带的时候，也会带来一些短暂的比较强的雨势。那我们再来看到，就是最后我们就提醒来大家，在今天呢还是受到共伴降雨的影响，所以说我们在大台北还有东半部的这一带都是有些大雨或是豪雨，尤其宜兰已经有超大豪雨发生，目前是降雨警戒的范围。那东北风是明显偏强的，在沿海空旷地区都容易出现9到11级的强阵风，在海面上的浪呢也是相当的偏大，各沿海在今明2天都容易有3到5米左右的浪高，尤其在南台湾、东南恒春还有澎湖的这一带，浪高可能来到5到6米左右，要特别的注意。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如果它的强度还是维持一定的程度的话，还是会对西南部这一带造成一些冲击。那我们在西南沿海还是要注意台风环流所带来的强风以及强降雨。那在浪高部分的话呢，也可能会对沿海低洼地区带来一些暴潮，有一些积淹水的状况，所以这个部分也要多加注意。那今明2天呢，由于整体的降雨都是比较持续的，提醒大家避免前往山区活动，也不要前往海边活动，以策安全，并且做好防台的准备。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请问在场媒体朋友有没有要提问呢？没有问题的话，我们这一节的说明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